在大陆要当律师，必须在取得执业许可后3个月内宣誓效忠国家、拥护共产党和社会主义制度。这是大陆司法部最近下令即将实行的律师宣誓制度。分析人士认为，这是北京当局对律师进一步加强管控的措施。原因是近年来从事维权工作最多的行业就是律师。中共司法部最近出台的关于建立律师宣誓制度的决定，要求律师宣誓对共产党效忠，引来争议。在世界许多国家和地区，律师在执业前也要进行宣誓，不过他们宣誓的誓词大多是遵守宪法和法律以及维护司法公正。早在2000年6月，中国律师协会就制定了关于实行律师执业宣誓制度的决定，不过当时并没有有效执行。去年，中共当局在对意见人士的镇压行动中，未经指控就拘捕了几十名维权律师。舆论认为，这项新制度是在加强对律师业的管控。对此，大陆作家陈永苗表示，宣誓制度是要达到控制律师的目的。例如说，像维权律师这样子的一个群体出来之后，那他就产生了对他的政治这个产生了很大的冲击，所以他觉得这个可能市场化来说，对律师来说，他产生了一个土壤，那么他就可以不听体制的话，可以例如对维权参加维权活动，或者对群体性事件提供法律服务，或者替法轮功体提供法律服务，就所以他就想加强这一个对律师的政治领导和政治控制。司法部律师公正工作指导司负责人向媒体表示，誓词内容充分体现了律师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法律工作者的政治定位和职业定位。陈永苗表示，律师要忠于共产党、维护社会主义的话，就会对律师的职业产生很大的限制。当初他就是因为不满这两个条款而丢了律师执照。例如说，本来做应该做无罪辩护的，就被要求要去做有罪辩护，那么就有出现非常多对律师辩护权的一个限制和律师的这一个直接的行为。例如说，按照中国的法律，那对中国法轮功的这个案子的一个辩护或者是一个诉讼的行为，那律师就不能做；对群体性的案子，就律师是不准做的。就你这个就不满足忠于中国共产党和维护社会主义这两条了。美国华府人权律师叶宁表示，所有的个人、团体、党派、武装力量必须在宪法法律下面，宣誓效忠共产党这个特殊的利益团体才能获得律师资格的话，那律师执行法律业务时的超然立场就荡然无存了。这样一种宣誓制度真是这个大开历史倒车，中共的现在这些权贵资本主义的维稳派在高唱这个政治改革的调子，一方面出台的尽是那些极权主义的政治垃圾，什么刑事诉讼法73条可以无限期的秘密关押，可以进行这种人身迫害，可以自由的示众，让中国的公民权处于这种随时可以被示众的这种境地。而舆论对于规定律师宣誓效忠共产党更是议论纷纷，许多人认为宣誓没有实际意义，还有人举贪官为例说，当年贪官入党时也曾宣过誓，但根本没有起到制约作用。